水性杨花的公交车，这个姐妹发错短信了吧？怎么了？哥哥不是你的草船，别把你的骚和劲往他那里放，从哥哥家滚出去！你配不上他。看来没错，是对着姐姐来的。怎么了？啊，没事，几个柠檬精而已。好，没什么事儿，我先去工作了。哎，让你见识见识我的厉害。 我才不要听你的呢！你们家哥哥的胸膛温暖又宽阔，我才不舍得离开呢。哼！小然姐姐，小然姐姐，小然姐姐，我们喜欢你好多年了。我们是小翼翼的 CP 粉，你们一定要幸福啊！这是粉丝们为你准备的礼物，虽然不值钱，却是大家的一片心意。 谢谢，谢谢你们，小爱姐姐，我们还有作业，那我们就先走了、啊。作为学生，还是功课要紧，快去吧。嗯、姐姐再见、啊，再见、啊，<见>啊、拜拜。没想到毕小然还有真爱粉啊！什么礼物、啊、这么喜欢，不舍得放下？我倒是想放下，可是他自己不想走啊。你看。 萧萧兮易水寒，壮士一去兮不复还。我怕是以后再也拿不了笔了，世间再无于圈儿姐妹，你的手只是胶水灼伤，三天不沾水就可以痊愈了。哦哦、啊啊，那我倒还是真要看看这里是什么宝贝，害得我进了医院。 我已经。你还记得他们的样子？气死我！不记得。嗯？老妖婆，强力胶的滋味怎么样？ 你要再缠着哥哥，下回可没这么简单了。这现在科技也太发达了，隔着屏幕你都能把我给气死。当心点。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关机了。要不我让萧何报警吧？报警夸张了吧？没事，交给我，让姐姐我今天教训教训你们。 龙不吟，虎不啸，你个渣子真可笑。路还长，别太狂，柠檬精你早晚凉。江南江北一条街，打听打听，谁是爹？好了，等一下。 还有，把这个发过去，让他们真正感受一下人性的险恶。还疼吗？好多了。